奇趣秀。1、2、3，朋友们，大家好！今天来玩真的食物和假的食物对决游戏。端娜，来猜一下假的食物是什么呢？洗手的时候会用到的。肥皂。没错。剪刀石头布。两个都要。我要这个。1、2、3。哇！哎，这是什么？哇，像真的一样。哇！真的一模一样。这不能吃。朋友们，这是巧克力哦。No。不出来。真好喝。哥哥快点儿，洗一下手看看。哇！干干净净。一直揉搓。剪刀石头布。我要这个。OK。不对，我要这一个。这是什么？我的是肥皂。给我尝一口，就一口。哇！真的是华夫饼。我的是华夫饼肥皂。快点下一轮吧。好吧，好吧。剪刀石头布。我要这个。1、No、2、3。耶！真的好好吃。不吃你的，别担心，没关系，肥皂可以把手洗干净。你尝一口吧。我要吃新的。不行。No。哥哥，对不起，你吃这一个吧。哇！你不是说不吃吗？我随便说说的。当当！剪刀石头布。剪刀石头布。剪刀石头布。我赢了。我要这个。我要这个。1、2、3。汉堡包有2个。是肥皂，耶耶！往后的1年都不用买肥皂了，耶！朋友们，我抽到真的汉堡了，怎么办啊？No。这个也是肥皂。真的炸薯条。炸薯条肥皂。哥哥，炸薯条我们一起分着吃吧。好啊，好啊。朋友们，今天我们玩了真的食物和肥皂食物的对决游戏。我呢，真的食物只抽到了1次。没关系的，肥皂可以把手洗干净，也很好嘛。那么朋友们，我们下次再玩有趣的游戏吧。再见，我们下次再见啦。